恩瑟夫狮群今年增加了6只幼崽，它们共同进食，共同嬉戏，但有一只例外，它性格内向，总是犹豫，我们给它取名为不合群。它是最弱小的那只幼崽，它总是迷惑又惶恐，它面对着排斥、受伤、被抛弃和被猎杀的危险，它唯一剩下的只有努力活下去的决心。狮群中6只幼崽有着不同的性格特点，有些好斗，有些好玩耍，其中一只比较弱小，发育缓慢。不合群被强壮兄弟们排挤，吃不到奶，身体越来越落后，它存在可能被抛弃的危险。共同嬉戏对他们来说至关重要，可以培养他们的感情，锻炼他们的捕猎技巧，这方面不合群也在落后。其中一只幼崽主动靠近它，起初它很害怕，经过尝试，它发现自己还是很难融入氛围。一个母亲一般情况同时哺乳4个幼崽，而小家伙们总是喜欢一起吃奶。母亲变得不耐烦了，在争抢吃奶之后，幼崽们又开始了打闹嬉戏，不合群又在一旁静静看着兄弟们。狮群的青少年也在相互追逐，他们的游戏更加危险，不合群干脆静静地躺下，他已经习惯了一个人的世界。此时母亲已经带着其他小家伙们离开了，狮群中往往弱小的幼崽容易被母亲忽视，等到不合群起来的时候，他已经被自己的母亲和兄弟们忘掉了。天色越来越晚，他意识到自己需要狮群的保护，他开始想母亲了。夜晚到来，危机四伏，不合群在黑夜中孤独又迷茫，他开始发出咿呀的幼崽专属叫声，呼唤母亲，这很危险，其他动物也会听见。一头河马正缓慢向这边移动，虽然是食草动物，但也可能伤害幼崽。不合群没有惊慌，他向来都是独自面对，他趴下来静止不动，尽量把自己隐藏在黑夜中。幼崽杀手花豹又开始出现了，他漫无目标地游走，在离幼崽20米的地方，花豹停了下来，不合群将身体趴得更低了。花豹死死盯着幼崽，他不确定周围是否有大狮子在。刚刚的河马大兄弟过来打破了僵局，赶走了虎视眈眈的花豹，不合群躲过了一劫。他继续前进，呼唤着不知在何方的母亲。经过一个多小时的游走，不合群终于找到了狮群，但狮群的少年们不喜欢他，狠狠地拍打他的小脑袋，开始玩弄他，让他更加没有安全感，同他们待在一起和之前一个人没什么区别。年轻的雄狮们把它当作玩物，越来越过火，不合群绝望地想要逃离他们。他的母亲正在找寻他，终于看见妈妈了。少年们想要回自己的玩物，继续欺凌，不合群的母亲终于发怒赶走了他们。跟着母亲的脚步，不合群才有了些许安全感。很少能有幼崽单独在黑夜中活下来，但这只独行侠身上的一些特点令人出乎意料。一大早，其他5只幼崽已经开始玩耍。小狮子一般要通过几年这样的相互打闹，才能成为一只真正的狮子。玩累的他们开始仰面躺着休息，不合群却一直待在母亲身边。他面临着另一个问题，他的后肢几乎走不动了，其他幼崽表现得仿佛看不见他，好像他已经死了。他或许是因为昨天被少年雄狮欺负弄伤了，受伤的幼崽很可能会受到歧视。他回来母亲身边，正准备吃一口奶，母亲却起身走开。他去找到姨妈，但姨妈同样粗暴地结束了喂奶。狮子的母子关系很奇怪，有时母亲们会拒绝自己的孩子，忽视他们。
不合群又走在了最后，他受伤的后肢跟不上家人，他们很快看不见了。不合群再一次孤身一人，他靠着勇气和决心继续朝着家人的方向走去。他终于跟上了他们，他仍然不受重视，并且伤势越发严重了。由于没有吃到奶水，他同时承受着脱水和受伤的痛苦。他已经没法走直线了，他的意志力和决心令人惊叹。他强迫自己勉强跟上了家人，其他的幼崽已经在吃奶了，他来晚了。更糟糕的是，每次他想吃奶的时候，他的母亲和姨妈都会拒绝哺乳。母亲可能认为他受伤太重，很难活下去，决定把所有的爱给其他的幼崽，放弃了他。这很残酷，但在狮群中出现过类似情形。不合群只能坐在一边，让其他幼崽先吃奶。他再次尝试走近母亲。过了一会儿，其他幼崽跟着成年狮子下到沟壑喝水去了。不合群又慢了一拍，他现在十分口渴，但他找不到下去的路。他走到沟壑的边缘，看见他们在下面喝水。他已经很久没有喝奶，再不进水可能会死掉。虚弱又困惑的幼崽不知道有一条安全的路可以通往下面，着急的他打算顺着陡峭的斜坡走下去，但是对于他来说太高了。终于姨妈听见了他的声音，严重脱水的小家伙终于喝到了水。极度需要营养的他小心翼翼地靠近母亲。自从他独自度过那个可怕的夜晚，后肢受伤以来，这是母亲第一次让他靠近吃奶。很明显，他的身材已经小了其他幼崽一大圈。狮群继续前进，不合群拖着受伤的腿努力跟着家人。令人惊讶的事发生了，有只幼崽转身停了下来，等待着他。渐渐的，一只接着一只，所有家人都转身为他停了下来，等待着。或许他们认为他的坚强毅力能够支撑他那弱小的躯体活下去。下一期我们讲述不合群长大后的故事，希望大家点赞关注。